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 PFI， 好久不见了，各位。来，我们今天呢来看一下我们组合赛，这是算一个观众，然后找我要来爬组合，然后我们是用的是双 combo， 就是我们两队完全一模一样的，是用组合转移召唤小丑加上适应。好，原本以为这个组合顶多就是速刷嘛，因为没有成长，应该爬不了太多。结果呢，我错了。完整的影片呢，我放在下面，大家可以看一下。整整35分钟，我手指没有停下来过，我觉得我手指快断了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我们就来看吧。从一开始来看一下，现在是第二回合的情况下，我们都是先，我讲一下我们的。我讲一下我们的那个剧本好了，剧本就是我们呢的小丑跟适应呢都会尽量去拉组合，那至于转移跟召唤呢，就是他们自己各自合就对了，因为小丑虽然可以复制，适应也可以用他们，可是我都去拉组合，除非到后期卡起来的时候就已经不管了，能合就合，能合就合这样。好，我们先看一下目前到第五关，因为这个组合其实就怕前期崩，但是应该还好，现在还好。不过我们可以看一下哦，我的组合是七等，然后这次对方的组合呢是九等，我拿到这个人权图了，大家可以仔细看一下，会发现组合骰子的等级真的差很多。有没有升级的组合骰子是有没有升基础等级的组合骰子，那个伤害实在差太多。我感觉大家只会听前面，所以我前面要先讲解一下。然后他的爆伤呢是1008，我的爆伤呢是700多。OK， 那咱们就去看看吧。我们先从第30回合开始看一下。好，我们到30关，其实这时候我有想到一个玩法，因为大家都是组合嘛，其实就可以拼谁的组合快，有没有？就是谁的组合可以在某限定关卡时间内组合到几关，这样没有，这是一个组合的小玩法，也不用管，不用管。好，我们还是看一下我们的伤害，现在到30关的情况下，他是32，我是41，可是可以看到他的伤害量确实大很多。来，我们仔细看一下那个数字。好，我们从下一关开始，因为我这关还没开始，他就已经结束了，实在是有够快的那个伤害量。好，我这边暴击呢是88.9万，他暴击呢是120,000，大家可以看一下，再仔细看一下。我这边呢暴击，没有暴击，一直没有出现。他这边已直接结束了，两边都看不到数。我有89,000，我这边42是89,000，然后他那边的是6个数字，我都看到6个数字，100,000。可是我的 combo 明明比他多了10，对，这就是复利的威力吗？复利。来，我们直接去40关，我们直接跳到50关好了，直接看李阳，走吧。好，来了49关，我们可以看到伤害是他已经到67层，我被吹过，然后我是66层，可以看到我们的伤害量是不是已经快要一倍了？我自己得到的时候，他很像没有被下降就已经上去了，就已经把狮子王给打死了。天哪，这真的是有够扯的这个伤害。好，我再仔细看一下，在67的情况下呢，他的看不到他暴击，我的暴击呢是22万，看一下他的，我们仔细看一下，没有，就还没出现暴击，他就已经死掉了。他的组合才9等，我是7等，差2等而已。在同样 combo 数的情况下，是不是他已经到百万去了？我是24万嘛，对不对？刚刚看到那一层很厚的数，我们再看一下这只王，这只王应该撑不掉久，我可以看一下这个数字。不是王，小王50几万，我们伤害量直接差一倍耶！天哪，因为暴击也差了，暴击差200多%嘛，对不对？大概差2倍3倍，然后转移只差2等，这样伤害量就已经差到一倍了。天哪！而且这游戏好吃组合的基础等级跟暴击哦，这组合跟暴击再加上狮王根本就是完美的 combo 啊，就是一直给你上去的意思。好，我们就直接跳到上次10关10关跳好像太慢，我们直接跳20关20关跳，我们直接从70关开始，走吧。好，我们来到了70关，然后这时候可以看到他已经是98阶，我是106阶，但是那个伤害量呢是完全没得比的，他好像是150几万，对不对？我的伤害量呢是80几，应该是80几万吧，对不对？太夸张。OK， 然后其实到这个时候呢，可以看到我们两个人由于都没有成长的关系，我们都没有生长骰，对不对？所以，可是我们的骰子一直要盯起来的话，我们两个人已经开始在疯狂的合骰了。可是可以看到我们两个都大转移的关系，可以其实看到转移完全不会。转移的钱已经够了，你就是完全停不下来，你知道吗？我已经不知道我在讲什么了，就是你一直可以一直招骰，一直合，一直招骰，一直合，就是把你版面一直拉上去。因为你每过10关，你的版面就全部下降一星，所以你每过10关一定要把版面全部升上一星，这样才够。而且你升上去之后，4星变5星，等于是砍掉一颗4星，所以等于是一直招，一直招，一直招。我们两个其实这时候都已经手很快废掉了，我第一次体验到这个感觉就对了。然后这个观众他是说他已经玩了一整天了，然后跟我这局是目前已经持续连续3小时这样玩了。我说你怎么可以玩得下去啊？天哪，有够拼的，你知道吗？这个同时我原本就是放在桌子
放在桌子上玩，然后后来就直接把整只手拿起来，两只手在那边玩，太痛苦了，你知道吗？太痛苦了，一直合，现在已经完全不管说什么适应要不要合，适应要不要合组合啊，或是小手要合组合，不管能把骰子合上去再说。当然前提是你要尽量拉，尽量拉。如果想看完整版，会看下面，就是可以看到我们两个人呢是完全没有停下来的状况，只能一段不断的合，不断的合，因为只要停下来的话，骰子就会卡骰或什么。然后如果你只有一星的话，狮子就把你一心给处理掉，所以就是一直合，一直合，一直合。这时候双手真的是快要断掉，你知道吗？好，我们现在在75关，而且尤其是他两只王来自中间又来一个转王，所以像我现在这么三星的话，我很像来不及合，然后就被处理掉了，还蛮尴尬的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转王一来的话，能合就尽量合，对，因为反正都浪费掉了，因为转王就把你全部转掉了。这样，我看他有没有合掉，没有，他没有把转王给处理掉，可是暴击伤害不够，所以他还被转掉，其实有点浪费。如果是我的话，我就应该往上合，反正到时候再招起来就好了。对，说不定他的想法不一样，只是我们没有聊到那么多。这样，我只是看他目前状况跟我现在状况。而且我现在打得慢也有个好处，因为不要打太快，打太快的话根本来不及合，你知道吗？因为这时候钱其实是已经花不完了，花不完了，花不完了。现在77关讲一讲又到77关，然后我们直接看到80关，然后我们就直接往后跳。其实我原本以为这个组合是速刷队，你知道吗？结果发现这根本不是速刷队。其实要速刷可以啊，因为我们两边其实也没有任何的。没有任何的缓速骰在，就是一不断的放滞留就好了。结果打着打着就这样。其实我跟他讨论的聊天内容是说，哎，我们今天来速刷就好，因为我不想要打太久。其实因为影片内容哦闪掉了，五星被炸掉还是很浪费，你知道吗？因为少，现在浪费不是因为怕伤害没有上去，而是少了一个 combo。好，我现在 combo 已经到了129层了。如果其实这个只要再上，其实感觉是可以无限上，因为我钱是花不完的情况。我们现在钱已经50000多，叫一颗骰才2000多块钱。按照这个情况呢，钱应该是叫不完的。对对，应该是叫不完，应该是叫不完。这实在是有这么一点点夸张啊，这个组合。好，我们又到80了，我们再看一下这只狮王他处理的伤害怎么样。嗯，没有办法，他没有办法处理掉。一只是200万了，打一下200万，才9等。129 combo 打一下就200万，而我呢7等在133 combo 打一下还没破百万，所以这个伤害量真的是对，有没有破百万其实我不知道，可是应该也是破70-80万了吧，我相信。好，我现在大家就看吧，来咱们直接去100关，真的抢不完。我那时候真的是超认真，你知道吗？两只手都在那边玩，然后完全无声音的度过这30分钟，这样。好，走来100关键。好，咱们来到了100关。其实我根本没有要打到100关的意思，你知道吗？我原本只想要速刷一下，结果不知不觉就这样摸到了100关。所以有组合的各位，应该知道怎么打了齁。如果按照这个情况呢，感觉是应该可以无限上去了，只要不太黑的话。可是你要前提是要一直盯，因为我们没有生长，我们少了生长这个往上升星的骰子，所以你只能一直升上去，你不能做任何挂机的动作，因为狮子每10关就把你全部版面降星一次，所以你只能一直拉，一直拉，一直拉，然后让你版面上维持有组合。所以除非要脸黑到一个极限，就是转完把你的转骰子全部转掉，然后要不然就是狮王刚好出来的时候你来不及合上去，浪费掉很多钱之类的，不然的话钱应该是花不完的。可以看到我现在钱呢是12万，然后我招一颗骰子要3000多块，按照这个等比那个数据继续划线的话，正常来讲我的钱是花不完的，只是会招不完而已。这召唤速度可能要靠有没有什么对才可以盯得住，不然的话手动的话应该是没办法。可以看到我们两个手动的速度真的是有点慢了，我觉得骰子真的是做坏了，真的是坏得太夸张了。好，我们就直接看到底吧。我们现在是102关，我们双方都一直不断在合骰，他已经突破了200阶了，我现在是193阶。虽然说我们的阶数差不多，但是因为骰子跟暴击的数等级的关系，所以呢他的暴伤还是比我高出很多很多，所以只有我的话其实是有那么一点不够了。对，其实所以我在蛮希望看有没有办法把组合弄到8级，可是我觉得这应该是前期而已，到后期我觉得再过几天官网应该就要改了，因为今天周日嘛，所以明天周一他们上班就要改掉了。欸，不对，他们这样晚一天对不对？因为更新的时候算是晚一天，所以应该是礼拜二说不定就要改版了，说不定哦，说不定哦，各位。我只是一个随便预估随便讲不负任何责任感觉啊，应该会改了，这真的太坏了，这完全比任何骰子都还要强，你知道吗？这个骰子强到太夸张，强到太夸张。然后过了一阵子，他现在是211阶，我现在是201阶，现在来到105关，准备要转王了。所以真的是每两关一只王，然后每关都是小王。那所以是一般地雷，地狱台风应该是打不上来，没错，因为地狱台风打王真的是没办法，对，打小兵可以，但是打王不行，不行这样。所以现在能打上来的组合，一定要有组合吧，对不对？打上来的组合一定要有组合。我讨厌组合骰这个名字，好讨厌哦，这很尴尬，你知道吗？
然后现在在106关转王呢，被他处理掉了。虽然说我的伤害量也是不低的，但是呢，跟他比起来还是有这么一点低就对了。然后我的版面只有一颗四星的在打，两颗四星的还不够。虽然我这边有五星的小丑，但是没有办法复制五星的转移，有点可惜。两百阶还不够。那之前网络上影片那个打到500阶是怎么回事？还是1000阶？我有点忘记了。天啊，那真的是手会断掉，你知道吗？我现在暴击呢也到了200多万了，应该是200多万没错。来，我们仔细看一下对方的暴击说多少。我200万的话，按照我们的等比而言，他应该是400万吧？500万了，570万，我是220万，可是我们的 combo 只差了8阶，这个复利真的太夸张了，这复利，我觉得我要在一倍的 combo 才有办法撑上去，你知道吗？才有办法跟他一样高。我现在是209阶，我现在急起直追当中。他怎么可以追那么快啊？天啊！哦，天啊，一直合，这合的感觉现在蛮爽的，可是好累，你知道吗？超累的。好，他打怪的速度真的是有够快的。其实我觉得现在慢一点好。哦，这时候如果我们有人有缓速的话，说不定就会好一点。对，好一点。这样的话，至少可以让另外一边的把钱花光，然后让 combo 可以到极致，就对了。所以感觉之后又有东西可以拍了，嗯，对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到110关的狮子王，然后我打怪的速度还可以，还没有到多慢，没有到多慢。好，我们直接把它看到底，现在是111关，来转移王要出现了，太夸张了。我现在这边有两个五星的在打，他这边只有两个四星的在打，可是我的伤害量呢还是不及他，完全比不上。他暴击一颗已经到620万了，620万了，天啊，快破千万了。啊，小兵多少钱？我看一下小兵多少血量？看不见就死掉了。来，王的血量还没到两条哎，这应该到九，这应该是9亿吧，还是9000万？我已经有点来，应该是九千万，因为他打一下600万，对不对？如果是亿的话，这应该不会跳那么快。对，王的血量快到亿了，再应该再过几只就亿了，太夸张了，这游戏这个骰子，真我还是中那句话，这个骰子真的坏掉了。对，有抽到的赶快玩，这绝对改，这完全颠覆了其他骰子的能力，你知道吗？其他骰子如果是指数成长，这个已经什么立方成长了，超越指数了。我觉得，它指数就是立方。对，我好像讲错了。啊，不要管，不要纠正这个，反正就是太扯。114，来禁言的啊，不用怕。现在的伤害量应该是还可以再撑一阵子，不过我看我的影片条应该已经快到了，大概在2分钟应该就结束了，我们就把它看到底好了。好，现在再冲到他233阶，我是228阶，我追上一点点了。刚刚是500万，然后600万嘛，现在他暴击应该有没有700万？700没有看不到，670万，因为爆伤是1000嘛，对不对？他刚好1008%，就当1000好了，就是10倍，所以他打多少就是乘以10就对了。然后我这边是7倍嘛，对不对？7.5倍，算7.5好了。然后270万，完全不能看呢。好，主要是爆伤，如果爆伤我也到这样10倍的话，我的爆伤现在应该是300万。所以如果假设爆上一样的话，光骰子的等级就差了一倍，真的差一倍，690万了。哎呀，尴尬，我这边没有骰在打，他这边只有一颗五星的在打，我们觉得有点不够，有这么一点点，哎，还行。所以这个时候其实是靠暴击在打的，如果没有暴击的话，也没有办法打上去。所以这个时候应该是，如果真的要爬上去的话，应该一边要缓，然后转移，然后另外一边是要配暴击骰。对，还是要这样才好。我们这样只是速刷，而且只是好玩的，真的太累了，完全没有休息，你知道吗？完全两边都不能休息。哇，天哪！117关，总觉得人家没办法，他的五星骰在打，我的这边只有一颗二星，两颗二星在打，我们伤害量不够了，真的不够，应该是我这边的问题，我伤害量不够了。117，然后25，251张卡片，然后我们总共花了35分钟。很好 ，OK， 好，那这影片就到这里。我是 PFY， 我们下次再见了。我们3、2、1，拜拜。如果什么组合想要跟我分享或跟我一起演示的话，就在 Discord 里面私下留言给我吧。好，那这影片就到这里。另外 ，Discord 群已经开放了，如果想要跟我聊天或跟我一起玩的话，欢迎进来吧。虽然我不常出现就是了。